我现在缺个甲，等我填个包，你掩护我一下，他们从右边来了。张小燕，娜娜，用不用我掩护你一下？你提前回来了一刻钟啊！我，哎，你不是在实验室吗？对，我是去实验室了，但就是一个小活，我干完就回来了。我也就刚刚到。你喝水吧，晚饭我叫好外卖了。不是你平常打游戏啊，打得还挺逍遥自在的，我以为你脑子里平常装的都是学术上的东西。你生气了？嗯。我真的只是偶尔玩，因为感觉在海岛里钢枪有时候也挺解压的。我生气，你为什么不带我吃鸡？你为什么不带我一起玩？你自己玩。我怕跟你一起掉分。你跟我一起掉分。上线来，早你说也玩？呀，快点的吧。